看看新闻网。电视剧女刑警李春春呢，正在深圳进行拍摄，这次由陈小艺和温兆伦这对新组合进行搭档啊，两个人都很有名，但是风格完全不一样，所以我们很有期待。新娱乐在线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温兆伦。一来到医院片场，记者就看见了身穿白大褂的温兆伦，稳重的气质与医生的形象十分契合。在电视剧《女刑警李春春》中，温兆伦饰演一位内敛细腻的医生，而他所钟情的对象正是由陈小艺饰演的女刑警李春春。在戏里，温兆伦饰演的这个医生始终默默支持李春春，而在戏外，温兆伦也对他的搭档十分体贴。1989年，温兆伦因为出演《义不容情》而红遍大江南北。如今已经48岁的他，依然还活跃在电视荧屏上。而与他搭档的陈小艺今年也已经44岁，两人年纪相仿，出演情侣看起来十分登对，在剧组相处的也非常融洽。在哪发现病人的？哦，在路上。摔伤、砸伤还是人为的？哦，被人打的。有没有昏过去？倒是没昏过去，不是他一路倒是喊疼来着。等一下啊，没有充血，准备量血压，通知楼上给他准备做全身 CT 检查。OK， 好，快去。无关人等，在外面等。好，您请慢慢。尽管这场对手戏对于陈小艺和温兆伦这两个经验丰富的演员来说一点都不难，但为了带领两旁的护士们入戏，两位演员还是不厌其烦地拍了好几条才过，两人的敬业精神可见一斑。我要面这个人叫张大夫，快快去喊张医生，来停，重新来，叫你们这样更没法拍了。新闻在线深圳独家采访报道。